除了食补之外，什么样的养生方法流传千百年，至今仍能帮助我们调养身体？因为养肺嘛，我就做一个鸟戏。好嘞。鸟戏里面的仪式，有鸟两翅飞行一样，你看这左右交替。李然现场练起了养生招式，是真有效还是花架子？好像是这样。哎，这我记得好像说这好像是磨豆腐的感觉。是什么样的针灸方法能够使全身气血相通？我们把这个针法定位到玄经，实际上穴位是经络上的一些这个特定的一些部位，经络呢才是我们内连脏腑，尤其我们的12经，内连脏腑，外罗肢节，所以我们通过这个刺激经络上的这些点位，目的是在于促进气血的通达。中医大夫现场教授简单易学的按摩手法，助力秋季固护正气。把两个手啊，放在我们的这个胃脘部，这个我们的这个不剑突吗？和肚脐之间，然后放到这个地方，然后呢顺时针进行磨转。记忆国医正在播出。大家好，欢迎收看最新一期的国医节目，我是孙宇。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李然小李。这个小李往我旁边一坐呀，我就知道咱北京现在最好的季节来了。确实是这样，秋天来了嘛，莫道秋来风景暗，岭上柿子红似火呀。最近读了点书，这个季节是个丰收的季节，各种好吃的全都结出了硕果吧？是，万里悲秋常作客啊！这个还有关于秋的这个秋色呀，很多的诗人都有描摹。是的，但是我们这位诗人他呢，经常在做节目的时候，秋天一说到秋天，经常会跟我说一句话，叫金秋进补，明年打虎。这还真是这句。这只是个比喻啊，明年可不能真打老虎去。因为大家都知道啊，李然是个100%的这个吃方面的美食家，是吧？美食就是吃货也行。但是我问你啊，这秋天，你说这个进补，进什么补好呢？吃好的呀，吃好的，冰肉千层酥。脆皮莲蓉包，八宝龟羊汤，耳朵眼炸糕，蟹黄烧麦，葱油火烧，五香驴肉，重阳塔糕，过桥米线。您倒拦着我点。但是这个秋天进补，你知道补人的哪个脏器吗？补啊，补肾。确定？我听我们楼张大爷反正说，不过我们楼张大爷一年四季说都得补肾。你还别说，这然然呀，中老年朋友特别多。你这样。你呢，去跟你的那些朋友们做个调查等一会儿呢，你调查回来呢，咱们请来一位中医方面的这个专家咱们一起来聊一聊这个秋季如何进补。行，补呢，补哪个脏器，好不好？好嘞。那宇哥您稍坐片刻我是去就回。好，快去快回。这俗话说得好啊，金秋进补是来年打虎，这不是吗？宇哥把咱给派出来了，到咱这市场啊，跟大爷大妈咱们聊聊天，看看大爷大妈呀，秋天都用什么方法滋补身体。大爷，金秋进补，来年打虎，这句话是一句老话是吧？对，没错。那秋天吃什么最补？秋天啊，瓜类，吃瓜类啊，水果类也行。大妈您呢？秋天您家都爱吃什么呀？秋天吃冬瓜。行嘞，大妈谢谢您啊。到了秋天吃冬瓜，这冬瓜不是夏天吃的吗？看来和我想的不太一样啊。咱换一地方问别地方大爷大妈啊。大爷，您一般到了这个秋天了，都拿什么滋补身体？就是羊啊，羊肉啊，羊汤啊。这老北京的这个，你说这一吃这山药也行吧？山药也可以啊。山药啊，是不是？这时候吃山药的季节呀。大爷说的太对了啊，山也不错呀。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大爷说了，到了秋天进补，你得吃山药，你得吃羊肉。您这是羊肉还是牛肉啊？都有啊。牛羊二肉是不是一到秋天牛羊肉那个销量就比夏天那个多好多呀？那肯定的呀，是吧？这天一凉了就吃点羊肉啊，这牛肉。羊肉是不是滋补啊？羊肉是滋补的，羊身上都是宝，羊骨头汤都是滋补的。多吃点牛羊肉，吃点牛羊肉大哥您好啊，这山药是不是补身体啊？对，
不是说现在都讲究说秋天要进补吗？吃羊肉这是一方面，其实山药那个吃点山药功能也不差，是吧？尤其山药是不是入肾呀？入肾补肾的哈。秋天这个要好一点。这个是那个淮山药是吧？这铁棍儿，铁棍山药就是淮山药嘛。这是小白嘴儿。行嘞，那咱们来点山药啊，带回去让他们看看这个山药是不是可以在秋天滋补身体。是不是语言？是我啊。大叔，我们就想问问您，到了秋天，您一般都吃什么呀？我一般就是吃这个梨，吃梨是吧？对。吃梨熬梨水，然后那个吃完之后，您感觉？银耳。哦，银耳百合。对，然后再熬点梨水。对，干嘛？您这是买梨呢？啊，我这买梨呢，家里头那什么，老家上火了，我说在他们那家买点梨，火。一到秋天，您家里是不是经常的会吃点梨呀？啊，对，吃点梨，润肺啊。有时还煮点梨水、苹果水给孩子喝。现在开学了啊，孩子都有点上火。对了，小孩嘛，乍一上学，功课紧张，有时候啊，秋天再搭上干燥，就容易上火。啊，多吃梨啊！行嘞，这位老大哥是吧？啊，这蒜怎么卖啊？是百合，这百合不是蒜呀？哦，我知道，开玩笑呢。这个是百合，百合润肺是吧？对，润肺。哎，秋燥啊，秋燥也得吃点滋润的东西。对，宇哥，哎，然我回来了啊！您看看，啊，丰收啊，没花您1分钱。哎，全是自己掏的腰包啊！这么鸡贼的人，这种时候不多呀，是吧？还真别说啊，这个李然这回采买啊，不错啊，这都是大爷大妈给你支的招啊。对，我都想好怎么吃了。我这有纸，你先擦擦哈喇子。得，一说到吃啊，然肯定就是眉飞色舞。但是这些东西秋天如何吃，是不是应该吃这些东西？我们今天专门请来了一位中医名家魏玉龙魏老师。哦，咱们掌声欢迎魏主任。魏老师好。魏主任好。您好。魏玉龙，主任医师、教授、医学博士、博士生导师，北京中医药大学针灸推拿学院临床系副主任，擅长运用针灸、推拿等传统非药物疗法治疗颈椎病、过敏性鼻炎、慢性咽炎、面瘫、三叉神经痛、腰椎间盘突出症、糖尿病、郁症、帕金森综合症等疾病。好，咱们再次欢迎魏主任光临我们演播室哈。这个在您来之前呀，然去买了一通，这都是大爷大妈给你支的招。大爷大妈推荐我买的。好，魏主任，您说咱们秋季吃这些东西，合理吗？应该吃吗？是吧？这吃这些东西对人体到底哪儿有补益呀？哎，别吃反了，从中医学的角度，你不同的季节，它对应不同的这样一个脏腑功能。秋天该补了。它跟什么呢？跟肺相应。在五行属金嘛。那魏主任，您刚才说了哈，这个对应秋天是人的肺。这个秋天为什么要养肺呢？我们详细的说。秋天养肺啊，刚才我们说了，第一个就是肺和秋天在五行的属性上是对等关系，都属于金。那么金的特点是什么呢？它主收敛。所以你看肺的一个功能就讲呢，叫速降。那秋天的这个气候变化最大的一个特点是什么呢？干。我们叫燥。而且说肺是焦脏。对，特别娇嫩嘛。我们又把它称为华盖。这个鼻腔，这个燥气一旦进去以后，对它容易造成干燥，然后很多过敏性的鼻炎就开始发作了。是吧？因为我们呼吸不断的与外界交换嘛。那这些地方都由谁所主呢？都是由肺所主。所以披毛、秋季对，格外的应该注意肺的保养。所以非常应该注意保养肺。宇哥，这个咱们说养肺哈，其实我这里面带回来的食材呀，有的是养肺。是哪几种是养肺的呢？那咱们听听魏老师的。好嘞从食材的本身特征上来讲呢，百合，和我们的这个梨，
这是肯定是以养肺的，润肺为主。特别到这个季节了嘛，我们说这个燥气是吧？燥气当令的时候，伤肺最多。是。那这个时间，我们说这个百合、梨都是时令水果，富含大量水分，所以它们润肺，这个去燥，而且呢还有清热的功效。特别是梨呢，鲜梨的这种清热功效更明显。咱们有一个囫囵吞枣的这个典故，就是讲它跟大枣的故事，它有利于肺，但是不利于脾。大枣呢是有利于脾，不利于肺。梨它确实对肺很好，可是它有个不好的地方，就是脾胃虚寒的人不能多吃。凉啊。对，很容易拉肚子呀，胃寒的人，包括女子经期，这个尽量少吃梨。对，相比来讲，就是这个润肺上，这个百合呢要比这个梨的价值更高。那一方面它是这个我们说是鳞状茎片是在地下生长，土地，所以它这个有健脾的功效，同时呢还润肺，而且还有化痰的功效。我们在中药当中，你看在《伤寒杂病论》里面还可以百合地黄汤治疗什么呀？治疗一些情绪的疾病。所以呢，这个百合效果不错，所以老少皆宜啊。更多的人都能吃。哎，对，银耳百合。对，银耳百合，百合炒青果是吧？百合粥。除了这个吃之外这个魏主任他有很多的方法，这个帮助咱们在秋天养肺。就是形体的一些训练，包括呼吸的一些训练。对，咱们古人呢，这个非常有智慧，是吧？咱们尤其强调文化自信，我们的传统文化实际上就是自信的根本。代表呢，就是我们说的导引术。那导引术里面，我们最耳熟能详的像五禽戏，是吧？这是中国传统历史上就世界历史上的第一部有套路性的训练方法。再一个呢，就比如说像我们说的太极拳，是吧？八段锦、站桩，导引之术的确，尤其是像刚才魏老师说的那几种什么八段锦五禽戏对，还有站桩等等这些古老的这些调理气息，让自己的形体做一些这种跟自然之间、跟自己身体之间的这种对话，天人合一，这个的确是由来已久由来已久。那魏老师给我们普及一下常识你比如说这个五禽戏，这五禽戏有人说是华佗吗？对，从正史上记载的，是吧？东汉末年，《后汉书》专门有记载，对，2000多年历史了，差不多吧。这个五禽戏它实际上有5式，叫虎、鹿、熊、猿、鸟。咱们请魏主任教咱们1、2个简单的动作，好，在家里大家也可以练一练。好，因为养肺嘛，我就做一个鸟戏。好嘞，鸟戏里面的仪式，来看一看它就是站好以后，然后呢，完了以后，有鸟2翅飞行一样，你看这左右交替，对吧？两腿交替着做，对，交替着做。那这个时间我们在做的时候，注意在起步的时候，你看这个时间吸气，你看我的脚脚尖是与地面垂直的，对，不能过我们的这条腿在这条腿的地面上，然后吸气。然后落的时候像鸟的翅膀一样呼气，对，然后吸气，然后呼气。您看我像凤凰，起码像大雁，像不像凤凰？有点像做慢动作，是吧？这个手打远了看一定要像鸟的翅膀一样，清明如雨所以我们中医说治疗这个心肺疾病叫治上焦如雨，就这个道理。所以像鸟的飞行，所以它对于改善心肺功能还是不错的特别是我们平常在办公室也好。你觉得胸闷呀、累的时候，飞一飞，或者是你觉得抬腿不方便啊，怕摔倒了，做这么一个动作就行。光做鸟的，光做飞翔的，翅膀飞翔的也可以。过去最早的这个导引术在这个《吕氏春秋》记载，就陶唐，就是我们尧的时代，就叫舞。
哦，就是舞蹈的那个就是舞蹈的舞蹈，对对，爱真慢。哎，可以再柔和一点啊，再柔和。是不是在做的过程当中，您自个儿想象的好像就像鸟一样飞起来，对，这样的效果会更好啊？而且你在做的过程中，整个把你的想象的这种鸟飞行到空中的感受，贯彻到你的肢体上和呼吸上，就把自个儿想象成一只鸟。对，这是养肺的一个招式。啊，对，鸟戏嘛。那每天做多久呢？每天你就做，我们正常一般就是3到6次就可以了或者9次哦。这是就是成套做的时候，但是你要是有时间，你就慢慢做呗，就做到身上微微出汗为度，多飞一会儿呗。对，多飞一会儿。那咱们再说说八段锦。八段锦呢是宋代，距今1000多年了，就创编出来的。而且呢，这个华佗因是医者，所以五禽戏肯定我们归属到医家的这种道艺术当中。那这个八段锦呢，我们说8节，你看从古到今的这个口诀啊，都是用中医的名词。你比如说两手托天理三焦，左右开弓射大雕，是射雕四射雕，好像是在射雕，哎，不是真射。还有摇头摆尾去心火，去心火，你看心火是吧？调理脾胃祛胆举，五劳七伤，往后翘等等等，全都是用的这个中医的名词。这个八段锦我是在很多年前真正是练过的。我练这个八段锦有一个最大的感受是什么呀？地方不用特别大，卧牛之地有1块地方就可以。而且如果你真的是特别认真的从第一式练到最后一式的话其实都不用把它练完，练到一半的时候您就会觉得通体浑身上下臂挖鬓角全都会出汗。实际上你看似动作简单，而且呢也没有什么过分用力的地方，但实际上你练完之后真的觉得浑身挺累的有人吹牛说自己会八段锦，就是我，就是你，不是吹牛，是真会，真会行，咱们这儿请这个魏主任呢，给咱们带着头，好，来做做正宗的八段锦什么样？咱们也看看这位是不是吹牛的人我先看看他的八段锦什么样。我先展示展示。好，我就做一个招式叫做摇头摆尾去心火。可以，好像是这样。这有点意思，这个是吧？这有点意思。他是这样，哎呦，有点晕。这个有点大，是这样吧？我记得好像说，这好像是摸豆腐的感觉，这像云手这个。您说的这个摇头摆尾体育局，他那个动作是这样的，你看，整个通过摇头摆尾是这样，对。不你看是这样的，我们都长大教我的。我们在那个就是医学八段锦里面呢，就是我们那个木课里面的我们把那个动作加大了，加大以后主要是对脊柱的调节，通过摇头摆尾的，摇头是对应着我们颈椎对吧？通过这样一个旋转脊柱的过程，达到对督脉气血的调节。张大又夸张了。对，我做一下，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可能有点难，然后抬起来以后，然后落下去，你看，脚跟着走，弓步，你看，撑，然后后上方，也摇头，看，摇头的时候摇到什么程度？摇到我的尾巴尖有感受，为度，这样的话脊柱的形成一个什么呀？旋转力，然后松下来以后，你看，对，再往这儿走。哇，这就是拧着。对，是。对，完了以后再一松下来，比如我们左右各做交替做3次以后，一拉，做一个大循环起落。你现在做完以后，是不是身上就微微的有一种出汗的感觉？而且我就觉得做完这个之后，就像伸完懒腰似的，就特舒服。对，有点抻筋的这个。浑身好像拧了一下似的。对，您现在刚才那个动作就有点什么呢？有点这个双手托天理三焦的感觉所以你看这个动作，它是一个什么呀？左右，刚才那个李然是做的过程中，它让你那个动作也是要左右摆尾，是吧？摇头摆尾。我觉得他那个观赏性不错，是吧？对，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治疗作用？做的多了可能也有一定的作用。魏老师，那针对这个季节，八段锦里头哪一式是最养肺？
养肺里面最好的实际上是左右开弓四射雕啊，它是一个开胸的过程。左右开弓四射雕，对，您教教我们。哎，有这意思，有这意思啊，有这意思。它实际上就是大弓嘛，那个雕比鹰飞得高，而且它的这个体型也大，所以你必须得用大力才能把它射下来。是啊，咱们再来说说站桩吧。其实站桩这个大家都知道啊，这个好像跟这个太极拳呀、中国的武术啊相关。这个站桩由来已久，大概是什么时候有记载？站桩的记载就更早了，对，你看我们说在长沙马王堆汉墓出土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文物，叫形器玉佩铭，就是这一个玉器啊，就这么高，然后呢上面总共篆刻了45个字，哎，它讲的就是一个站桩和行气的过程。那所以说这个站桩呢，从古到今都是修炼的一个根本。大家知道，马上我们今天不就教师节了吗？教师节了，老师最容易得的什么病啊？就是骨关节病，就颈椎病啊、腰椎病。而且现在学生也很多，是吧？包括我们小学生，不正确的生活姿势，老师还容易得咽炎。对，我们那老师原来就咽炎，说都是让你们给我急的，老跟你们喊。所以肺功能有问题了，是吧？所以这个时间呢，我们又既要切合到这样一个秋季的养肺，是吧？还要切合到我们的这个教师节的对老师的防护。那站桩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站桩呢，大家其实听说过很多的人也会。那么正儿八经的这个在家锻炼的这种站桩到底怎么站？咱们请魏主任给咱们做个示范。咱们现在站桩有很多的功法，我觉得选择一个大家都能用的。咱们现在最简单的，没有桩了呀。以前是不是得有一桩？站着就是桩把自己站得像钉到地上桩子一样。明白。哎，然后呢，这个正常站的时候，我们都很容易形成外八字，是吧？有的是容易形成内八字。是。那这样的话，我们身上腿啊，左右，前后它是不平衡的。所以呢，练功的时候，就锻炼的时候呢，我们尽量的使两个脚平行，两个脚与肩同宽，就像您这个儿比我高多，是吧？哎，这个时间呢，就是内径这个宽度，所以你就比我们要宽一些，对，宽出来再宽一脚，对，这样的话，脚尖再内扣一点，这就站直，对，站直。你像咱们俩呢，这个宽度呢，基本上就是两个脚的轴线，哎，中轴线。与肩同宽，这样站就比较稳当。稳当以后呢，膝关节啊不要蹬直喽。这不是我们伸直了吗？然后微曲，只要不伸直就叫微曲。髋关节呢不要往前顶，你用手呢先扶到这儿，直接往下坐。哎，对，就是这样。你平常做的时候很容易就是这么就坐下去了呀。这样的话，我们髋关节，膝关节就容易受累。所以好多人站着，为什么把膝关节站坏了？不是站桩有问题，是我们站的这个方式姿势有问题。再一个呢，就是小腹啊，很自然的呢，往里面收一点啊，不要挺着肚子。胸呢不要挺，要含就是向内，不用那么大劲儿啊，微微的一含。然后颈项部放松，我们往前看的时候呢，射平面与地面平行，是吧？平行的时候呢，这个时间，我们的整个头颈部就是正直的。站完这个以后呢，肩关节一放松，两个手重叠呀。哎，男性呢左手在下，就在里面。女性呢右手在里面。放到哪？放到肚脐下面。我们是小腹部，我们叫丹田。哎，往这地方一放，两个手重叠，慢慢的呢就开始做呼吸。那吸气的时候，我们感觉小肚子啊，就是肚脐加小肚子，在往外顶我们的手。但身体不能动。哎，你看吸气的时候，肚子慢慢的就隆起，哎，好像是手上有感觉，对吧？呼气的时候呢，慢慢的手帮助它推一下，往后上方轻轻一推，我们慢慢的呼吸。哎，大家可以跟着我们做，然后吸气，然后呼气，吸气的时候呢，慢慢的隆起。呼气的时候，肚子慢慢的会收。
怎么样？嗯，不憋气吧？不憋啊，这样很好。魏老师站一次桩要多久呢？应该按常规每天都应该站。那一次有个10分钟。哎，一般情况下我们一次能站到15分钟最好。站桩其实听魏老师这么一讲，并不是特别难，就基本上就是保持这个动作，保持一个中立位。它主要是呼吸的这样的一个调整，主要是通过我们这样保持一个这个左右对称的姿势，然后再配上呼吸，这样一个我们叫外面静，里面动的过程。外静内动。对。你里面在练呼吸，内功吧，这就是内功看似进攻，但是站的时候你是要费力气的。是的。所以呢，站的过程对我们整个形体的能量代谢的配比，我们叫气血的配比，也是有帮助。好的。春生夏长，秋收冬藏，人体的变化就藏在四季里。在燥气一起、阳气收敛的秋季，我们在进补时又该补益身体的哪个脏器？怎么补才合理？记忆国医正在播出。那说起来呢，其实一到这个秋冬之际，这个补肾的时候就开始。对。那李然买的这几种食材，除了这个润肺、降燥的这个之外，魏老师跟我们说说哪些是可以补肾的？在这个补肾里面，实际上我们看这4种食材：山药，核桃，栗子，还有羊肉，都是可以补肾的。这个核桃，还有包括这个栗子，应该都是这个季节的。但是栗子呢，它的功效呢跟核桃不同的地方就在于它厚皮、厚肠胃，它不光是补肾气，填肾精，它还厚肠胃。这里面就要注意的，就我们核桃和栗子有一点就是不能多吃，特别是栗子，吃多了以后，它容易碍胃。而且造成胃肠道的负担容易加重。哎呦，我可见过能吃栗子的，糖炒栗子买1斤1袋，坐那儿一会儿就吃完。那得小心，你比如说这个栗子跟核桃不一样的，它的淀粉含量是不同的。栗子的淀粉含量太高，所以你看吃的时间长，它放的时间长，它会变甜。对，所以糖尿病的病人，栗子要少吃，一天吃它个5、6个。这个是可以的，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山药呢，它这个我们经常遇到的这个药用的这个山药呢，主要是淮山药，它的功效你看它从沙土里长的，所以健脾。它的这个功效你看它能把那个土钻出来很多的盐，所以它可以破瘀，因此它有很好的补肾作用。补肾填精。最关键的呢，它对这个皮肤还有好处，对我们的这个免疫力还有帮助。为什么呢？胶质，是植物胶质里含量最高的。这个当季的时令的这些东西呢是可吃。对，你看，但是这盘羊肉这个羊肉对人体的这个补益之处，到底什么时候吃合适呢？对，我们先说羊肉的功效。羊肉不是最大功效就是解馋吗？大辛大热之品，它特别热。它的热度仅次于我们说的这个鹿肉。我们牛肉是温的，但是羊肉是热的。好多人吃完羊肉上火，上得厉害。对，羊肉最大一个特点，它入肾。所以它有很好的补肾功能。你看我们《伤寒杂病论》里面的这个当归生姜羊肉汤，医圣张仲景的，就是专给产后妇女用的。我们叫产前一团火，产后呢一盆冰。所以说它通过羊肉加上当归和生姜，最后把这个达到某种平衡。对，所以我们叫寒则热之。那当你有湿热的时候，就不能吃。这个像那个天气比较燥热的时候，尤其我们这个秋天，以燥气当令，燥字旁边不是个火吗？它还是暑气后续的一种表现。而且更加干燥，所以吃羊肉就容易上火。这个刚才魏主任说了半天其实秋冬季，补肾也很重要。对，但是秋天这个季节，人的这个骨头关节有时候经常会发生一些问题。这个时候呢，他们就得去找魏主任瞧病。魏主任有方法，魏主任有方法。咱们接下来的时间去通过摄像机的镜头，看看
魏主任的诊室。好，一个是这个腹部啊胀气，第二个呢就是头有点晃，头晃悠，这么晃？对，还上下两句。这么晃。完了，我看那个医院，人家说这是特发性震颤，原来不怀疑帕金森吗？人否了，不是。怕冷不？怕凉。怕凉。尤其腿脚是吧？手脚都是凉的。对，脚最明显。脚最明显。对。膝关节冷吗？膝关节还可以。累了以后腰疼。有点疼。腿呢？腿有点软。有点发热。对。我的手。有点重。小便晚上多吗？基本不起。基本不起。腿也不肿是吧？腿也不肿。就是怕冷。这个季节天由热变凉以后，特别是我们这个西北风一吹啊，寒气就来了。我们中医叫风寒之气。那这个时间侵袭人体以后呢，它最容易损伤的就是我们的表面的阳气。我们中医有句话叫正气存内，邪不而干。当这个病人一旦出现了阳气不足，他肯定这个寒邪就慢慢往里逼近。那什么样的人最容易得这种疾病呢？那么我们现在最常见的一些骨关节的这个病，为什么呢？因为从中医来讲，这个肾是主骨的，是吧？那当我们的肾阳气不足的时候，那这个风寒之邪是最容易侵犯的，而且伤及的深度就比较深，就容易引起我们骨病和关节病。秋季天气渐凉，阳气亏损，寒气入体，极易影响人体肾脏，从而引发疾病。针对这一情况，魏玉龙善用针灸为患者进行治疗。我给你扎的时候，你越放松越好，颈椎扎一下啊。你不是老懵吗？这疼吗？这些我们主要是选什么呀？选太阳经的这些经上经穴，对吧？你比如说这个就是我们天柱穴嘛，两边的夹击，但是呢，包括我们的你看这是肾腧是吧？它常说，你看我们整个是干嘛呢？是把它的整个足太阳经，给它畅通开。与传统针灸针刺穴位不同，魏玉龙根据多年的临床经验总结出的循经导气法是从人体经络取穴。那么这里的循经与导气又有什么作用？又是如何达到内外兼顾、疏通畅达的呢？我们现在很多人扎针的时候最容易注重的是扎哪些穴位。实际上穴位是经络上的一些这个特定的一些部位。那就是说经络呢才是我们内连脏腑，尤其我们的12经，这个内连脏腑，外络肢节。所以我们通过这个刺激经络上的这些点位，目的是在于促进气血的通达。所以我们把这个针法定位到循经，通过对于经络的整体精气的这样一个畅达，达到我们内外兼顾的过程，这叫循经。导气是怎么一个概念呢？实际上是怎么样让患者通过自我的锻炼，尤其呼吸的训练，达到一个什么呀？运达内气，这样的话内外兼顾，才能更好的去除病邪，扶助正气。慢慢的这个动作往上提了，或者往提，这不胸腔就打开了吗？然后通过把脊柱拉开了吗？它一方面对整个督脉通畅，太阳经通畅，你两个肾气就足了，可以配合六字诀跟它吹字诀，对，这样的话你看提上来了，对不对？然后做吸气，胸也打开了。经过魏玉龙循经导气法治疗后，这位患有严重面部神经麻痹的患者，面部症状已经有了明显改善。原来是一点控制不了，这个我在天坛医院做检查的时候，做那个肌电图的时候，给我定性为0，就是神经完全没有反应。然后这个抬头纹这是没有的，现在也没有，但是它到这儿了，它逐渐在有变化，再往这边推，
然后这个眼角原来是没有纹的，整个这面都没有纹，脸是耷拉下来的。现在这个眼角这纹呢也出现了，金鼻子这面能起来，这面也多少有点感觉了，整个就是瘫的状态，不受控制的状态，包括现在的嘴角也是。但是现在嘴角就魏老师刚才说也是会动一点了，原来是一点都不会。其实呢，大家都知道中医啊，在这个针灸治疗方面已经是得到世界范围内的认可。一般来说呢，它都是局部，你说我哪儿这儿疼，就打来一下，哎，好了。对，这个因为它立竿见影，对，所以容易被人接受啊。您的这个我看是一个系统，是吧？什么叫循经导气针法？这个里面上我们确切说呢，循经导气啊，它是2个词。循经是循经，循经对。我们针灸呢，就是有句话叫宁利气血，不利气经。只要经络通畅，因为经络是什么东西呢？它是内属于脏腑，外络于肢节，我们这叫肢节嘛。最远的就是我们手指末端、脚趾末端。那里面是我们的内脏，经络起到一个什么呀？联系内外的这样一个沟通作用。所以我们要想治疗尤其我们一些疑难杂症，那我们就要从哪入手啊？不光是局部，更重要的是怎么样让这个经络通达内外。疾病产生的根本主要是不通，是吧？只要把它疏通开了，所以这是循经的一个重要的理念基础。导气呢，因为我外部刺激，它内部训练，这样的话，这呼吸运动它是个内部训练，内部运动，特别我们扎针有时候让病人做深呼吸，那这样的话，对于我们说整个气血的鼓荡，就是循经的过程当中还要导气。对，你们感觉，尤其那个小的时候看那个风箱了没有？是吧？外面，它里面呼吸就像那风箱一样，它一动起来，里面气血不就动了吗？外面我们再刺激它的经络穴位，这样的话起到一个事半功倍的作用，也调动了患者的主动性。说起来简单，但是其实这个方向呢，这个魏主任已经研究了很多年。咱们今天呢这儿有一个现成的中国好病人啊，这中国好病人啊，他老跟我抱怨说这肾虚腰疼这肾虚腰疼。如果要是这么一位患者按照您这个循经导气的这个治疗方法他是不是得密密麻麻的这后背就扎成刺猬了啊？从这个角度来讲，你看我们的这个足太阳膀胱经啊，就从上是吧，从头上过来以后，2条侧线嘛，第一条侧线这么走的，这不是跨过腰吗？一直到臀，一直到腘窝。那么还有一个呢，它是第2条侧线，是吧？这样走的，也是到腘窝，然后合在一块再往下走到脚上。所以像你这，比如说如果出现了腰疼、慢性腰痛，那怎么办呢？我们沿着膀胱经的第1侧线，然后或者是第2侧线，然后给它疏通下来，找到相关的穴位，最常用的比如肾腧，大肠腧，膀胱腧，还有我们说的这个次料，以及我们说如果你要同样往臀部疼，对吧？我们也可以选用什么呀？2个支边，或者是这个少阳经我们可以选用环跳啊，但是我们这里面太阳经嘛，主要选用这个膀胱经，所以我们选2个支边，然后呢尾中我们叫也是足太阳膀胱经的，或者是配上承山。刚才听魏主任这么一说呀，明白点了吧？明白了，是吧？这腰疼啊，有的时候不能说是腰疼一腰，就那么一小块，它是一个整个经络的问题。秋天这个除了刚才您说的那些五禽戏啊、站桩啊等等8段锦，还有没有一些简便易行，能够让我们补肾养肺的一些小方法？小方法，非常简单的，就是不管是我们采用坐位也好，还是卧位也好，还是站位也好，然后呢，我们可以把2个手啊，放在我们的这个胃脘部，这个我们的这个不剑突吗？和肚脐之间，然后放到这个地方，然后呢顺时针，对吧？进行摩转，力度几许呢？力度不用大，只要跟皮挨着就行。这个顺时针9圈，然后逆时针6圈。注意在做到这个顺时针9圈的时候呢，这个手正好放到哪儿？放到肚脐上。然后我们做一个深呼吸。你看
他所有的这些动作都是配合呼吸。对，然后呢，做完深呼吸以后再逆时针，然后再做6圈。然后为什么用96呢？这就是我们说老阴和老阳之术，叫阴阳和合嘛。哎，特别腹部是我们的先天后天之气聚合的地方，尤其小腹是肝肾之气所聚的地方。我们在练功的时候称为丹田，是属于肾间之动气所藏的地方。所以腹部一发热，摩不的作用不就产生热吗？摩擦生热，发热以后都能够激发我们的冲脉、任脉和督脉的精气。所以对我们整个人体这个补肾、健脾都是有帮助。